Hello, good afternoon, everybody. My name is CK, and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online class. Well, today's lesson is very, very useful because at this moment, we really have to take care of ourselves before we take care about our loved ones at home, mm-hmm. or even those people around you, your best friends, your colleagues, your bosses, your subordinates, your staff, everybody, basically everybody. Like there's a saying, we have to learn to love ourselves first before we love someone else. Mm-hmm. So today, we are going to teach you how to protect yourself or how to help yourself before you help other people. Okay? 今天呢我们非常荣幸呢可以邀请我们的刘医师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在这个疫情的当中我们最重要是要保护我们自己才能保护我们的家人。那怎么保护自己啊洗手啊那些当然的那是必经的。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也要相信中医我们要怎么把我们的免疫力提高。免疫力提高你身体健康的话好像比如我说我家里有妈妈啦有个老妈妈所以我也是要照顾她嘛对不对所以我自己本身一定要照顾好我自己所以呢今天我们刘医师呢跟我们分享一下怎么去提高我们自己本身的免疫力 How to improve and increase our own immune system so that we'll be healthy to help even more people Let's welcome 刘医师 yeah, 谢谢 SK好所以大家好今天我想通过这个视频与大家分享和了解中医如何能帮助我们提升自身的免疫能力。Okay, 所以我会分成四个部分来讲解。第一部分就是中医治胃病的预防思想。第二部分就是如何提升免疫力的方法。第三部分就是中医穴位按摩也是其中一个方法最后第四部分就是和大家分享的自我止按保健法就是包括了怎样去搓鼻弓然后提升我们的鼻黏膜的一些功能然后预防感冒鼻炎我觉得这方法是相当不错的你是说止按 是指我们的手指对哇不错鼻炎哎呀我有很严重的鼻炎对早上起来特别不舒服我听到我讲话的声音就知道相当性感对因为它的那个痰全部就是集中在这一边当我躺下来的时候哇它就塞在那边当你去工作的时候也是这样子不舒服它会导致我有那个头疼啊对哇整个就是很不舒服的感觉就对了所以这鼻炎跟感冒就是我所说的是息息相关对息息相关的哦、oh, OK OK 行好定好然后我就先谈谈第一部分吧第一部分对 the first one about TCM 第一部分呢就是中医的那个治胃病何谓治胃病呢就是胃发生的问题来采取了一些预防的措施所以就是胃病先防 Gastric 对所以中医一向来都很注重于预防所以早在内经的时候就提出了治胃病的预防的思想何为预防呢预防就是指对健康人来说呢就是可以增强我们的体质然后呢预防疾病的发生所以预防不代表你要病了才做健康的时候就要采取这个措施来保护自己Prevention is always the best method for all these illnesses to come. Okay. So, Liew has mentioned that we have to prevent it, especially the first the part one is about gastric, is it? Weibing. No, Weibing is prevention. Oh, prevention. 还没发生的病, 未来, oh, 未来的病, 未发生, that means the future, any sickness that's coming in future, how you block it, how you prevent it. This is what he's going to touch on point number one. Prevent illnesses.Protective measures. Yes. 所以英文所说的 prevention is better than cure. 预防胜于治疗。所以呢，我们这些方面呢，对健康来说就是增强体质，预防疾病。对于病患者来说呢，而言呢，就是防止疾病的发展和传变。Okay. 所以呢，所以要重视预防养生保健，应该从健康时期呢就开始做起了。Okay, 这是第一部分。然后第二部分呢跟大家谈谈一些方法怎样去提升我们的免疫力所以早在中医经典著作中我们有一就是黄帝内经中说正气存内邪不可干就是说人体正气充足时邪气就不容易侵袭
所以直白的说，就是一个人的免疫系统强健，就不容易因外在因素而生病。所以外在因素，所以我们所说的中医就是邪气，邪气的概念就是包括了风、寒、暑、湿、燥、火，还有包括看不到的病毒还有细菌等等，都在邪气的概念中。So this part one, part two is about talking about how to use TCM to prevent from you're being attacked by viruses and how to increase your own immune system to block away all these unforeseen bacteria or germs that comes your way, or even some illnesses that you know that is based on your unhealthy immune system that will cause you problems in the near future. Okay, 所以方法方面呢，我就有四个方法，相当不错，就是还是要考虑到我们的生活作息。所以第一个就是作息的规律，不熬夜。现在对，所以我们要有个充足的睡眠，不熬夜是中医时常提出来的养生方式。所以不但不熬夜，还有一个很良好的睡眠品质，所谓的质量，然后能使身体有时间的休息修复。正气呢，就是我们的免疫力就会足够，然后可以抗御那些病邪侵入我们的身体。所以睡眠是很重要的。The four ways to increase your own immune systems is actually the part number one is.You shouldn't stay up too late at home. Must have ample rest, ample sleep, so that you are able to, you know, wake up with a best of energy and immune system that you can fight with any kind of disease. Yeah. Okay. So, 第二呢，大家分享就是适度的运动。运动就是能促进我们体内的血液循环，使体内的输送管道呢更有效率的运作，从而提升我们的免疫力。所以呢，运动我就觉得健走是最很好的运动，大致上差不多15到20分钟。因为现在在非常时期，在家里也可以做些健走的运动，也是非常适合的。所以呢，我们一定要量力而为，适量的做。然后呢，运动还是要什么呢？就是要持之以恒，才看到它的效果。The second point is to have to have ample exercise. All right. At this moment, you are not advised to go out, but at home, you can do some simple exercise because exercise allows you to have good blood circulation. When you have good blood circulation, your immune system will definitely be increasing. The best timing is about 20 to 30 minutes. Okay. 然后第三呢，就是我们所说的保持情绪平衡。平衡 ，OK， 所以在现代人的情绪对健康的影响非常的大，尤其是压力、紧张，都会干扰我们的自律神经系统，而造成免疫力低下，然后呢就容易生病了，所以呢，中医里都谈到了我们的气情，气情包括哪一些呢？就是包括了喜、怒、忧、思、悲、惊。恐这七个情志都是我们所谓的情绪上的一些波动，所以正常的开心时候喜，太过也不行，所以呢，情绪反应过度的人都会影响到我们的五脏，而损伤到我们的正气。所谓的喜过了就会伤心，怒会伤肝，悲会伤肺，忧思会伤我们的脾，惊恐。会伤我们的肾，所以呢，我们一定要保持我们平衡的心态，然后呢，保持开朗、乐观，心情愉快，所以呢，就能使我们的五脏的气血顺畅，从而提升我们的免疫力，然后预防我们的疾病的侵入。对，而且在目前的情况之下，很多都是在网上都。流出了很多的假新闻，让你看了你会哇急躁，而且又 panic 又紧张哦，非常紧张。这个会导致很多病，包括会损你的肾，对，恐啊，会伤肾，所以不要恐慌，所以你本身要平静下来，也不要生气啊，因为在家对啊，有些人是会烦闷，闷了就会发脾气，对，所以你的情绪是很重要的。
taking care of one's emotions is very important, yes, because it actually affects your kidney as well. Kidney, liver, of course, your immune system. Whether you are angry or you're panic, like a lot of those fake news on the internet nowadays. So you have to really calm down and have a look properly before your emotions kicks in. Like, for example, you get panic, you get angry, you know, all this will actually affect your health growth as well, as in daily. 对，所以情绪控制是非常重要的。最后第四点，我就要更加谈的就是，注意饮食。饮食就是我们的气血的营养来源，对吧？所以呢，饮食一定要注意，就是定时、定量，不能太过饥饿，也不能太过饱。OK， 还有注意卫生和清洁。然后第三呢，就是避免饮食偏食。太重于一个食物方面的，因为我们中医所说的食物里面都包含了五味，味的味道的味，所以哪五味呢？酸、甘就是甘甜的意思，辛辣的，然后呢苦，第五个就是我们的就是咸，对不对？所以这个五个味道呢，如果你偏食一种，是太过整天吃酸性的动物呢，那食物呢也会伤到我们的五脏。所以呢，酸会伤肝，太甜呢，甘甜会伤到我们的脾，辛辣会伤到我们的肺，然后呢，苦会伤到我们的心，最后呢，太咸呢也会伤到我们的肾，所以肾脏有问题的高血压，我们都不鼓励，患者都吃太咸的食物，会加重你的病情，所以从五味方面，我们都了解到食物一定要饮食均衡。So in TCM itself, the food intake also very important to our immune system. For example, too salty, too sweet, all these will actually will cause you some health problems in different kind of areas within our organs itself. Yeah, this is very important. So what we have mentioned early on is about four different things. The first one is prevention. The second one is exercising. The third one is about your emotions. And the last but not least is about the food intake. Your eating habits is very, very important. Your diet, etc. OK, 好，所以呢，总如果是免疫力低下的时候的表现是怎么样呢？对吗？所以免疫力表现，我们就从哪里方面可以看到的呢？直接的表现就是它容易生病。Now is very important. 刘医师 is going to tell us what are the symptoms when your immune system is down. Okay, 所以经常患病就加重了机体的消耗，所以一般体质就比较虚弱，营养不良，精神萎靡，疲乏无力。食欲降低，睡眠障碍等表现，所以生病打针吃药变成了家常便饭了。So loss of appetite, you're feeling lethargic, you're feeling tired always, and then you are sick always, and then you rely on medication as well as injection. All this is some of the symptoms of your immune system is down. 所以还有呢，就是当每次生病的时候，都要很长时间才能恢复，而且常常反复的发作。So when our immune system is weak, it's very difficult for one to recover fast. And then even though you recover fast, the sickness or the illness will be back again to look for you. 所以呢，长此下去都会诱发重大疾病，所以呢，要重视我们的小毛病。避免大问题的发生。对，所以你看小毛病大问题是存在的。对 ，OK， 好，所以接下来呢，第三个部分呢，我要跟大家分享就是中医穴位按摩。OK， 穴位很好，中医穴位是很重要的。对，所以穴按摩就是也是一种保健按摩，它的是以经络穴位按摩为主，所以可以放松我们的肌肉，解除疲劳，调节人体的机体，提高我们人体的免疫能力，所以通过舒筋活络，平衡阴阳，达到这个平衡点，所以使我们的人体的免疫系统呢提升。
Acupressure is actually an ancient healing art, okay, that uses the fingers to press the key point of the surface of the skin. And then when these points are pressed, okay, they release muscular tension and also promote circulation of blood. And the body's life force will aid the healing. Yep. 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所谓的自然疗法，也不需要吃药啊打针啊，只是靠自己的穴位自我的免疫系统。No need medication, no need injection, just your hands to press on the acupressure points. 所以我要向大家示范如何操作按摩手法。我会讲三个点按摩方法，就是点、按、揉。Digital pressing and kneading. Yes. 所以这个呢，我就 CK 帮我来我做个示范。然后就是比方来讲，我用我的拇指所的指腹按压它的部位。哦，这个部位呢，就是待会会介绍三个保健穴位，然后如何刺激它。所以先解释的操作手法，点就是指定在穴位的部位，按就是用一定的力度按压下去，揉就是回旋的方式。Okay, 所以是三合一的，就是同时进行点、按、揉。Okay, 所以呢，操作手法呢也要了解到它的安全措施，也就是说我们的力度要从轻到重，然后呢那个深度呢从浅到深，然后呢它的频率呢应该在20秒，然后放松5到6秒，再重复3到5遍，所以一个穴位呢大致上差不多是3到5分钟就足够了。Okay. So it's very simple actually. You just a digital press, then pressing, and then you make rounds and kneading. Okay, this about it lasts about 20 seconds. Mm-hmm. 20 seconds and then you release, do it 3 to 5 times. Okay, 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按摩手法，很简便，所以问题不大。然后呢，小孩子还有孕妇呢，我就不建议做，所以一般人都没有问题。If you're in pregnancy and also for kids, it's not advisable to do this acupressure. Correct. Okay, 所以呢，现在我要示范的有三个的保健穴位。第一个保健穴位就是在我们的就是合谷穴。合谷穴在怎样去找这个位置呢？就是在我们的手背，然后呢，在第二掌骨的中点 ，OK， 然后看一下这个掌骨的之间的中点，然后呢，用按摩手法点、按、揉，你会得到一个气感。气感就是得到什么酸麻胀的感觉就够了，所以呢力度我所说的要轻到重，得到了气感之后呢，这力度就要停止下来了因为再往下去的话就非常的痛了，所以刺激穴位就是得到气感就停，然后呢维持在这那个力度之后呢，再用回旋的方法刺激它20秒，然后呢再放松5到6秒，再重复这个穴位。就起了一定的作用，所以呢，这合谷穴是治疗头面部的问题相当不错，头痛、鼻敏感都有相当好的效果。所以它的表现如果越强烈的话呢，说明它本身有一定的问题，就是说明了它有鼻敏感，所以呢，它按压之后特别的不舒服。所以中医所说的不通则痛，通则不痛，所以就按到不痛啊？没有，按到它的穴位，也不说今天完成，只是。慢慢的缓解它，缓解，对。So if you have headache and sinus especially, press this part, okay, slowly and then 3 to 4 times, and then release after about 6 seconds. Do it again, 3 to 5 times. Yeah, it actually release your headache and also your sinus problems. Okay. 这是第二穴位，跟大家分享的合谷穴。所以第二呢是百会穴。百会穴怎样去在哪里呢 ？OK， 所、so、以我就站起来做一个演示 ，OK， 所以你可以站在那个前面 ，OK， 在两个耳尖黏线和前正中线的交叉点就是这两点两个线的交叉点就是这个位置，
就是我们找的位置是白会穴，然后加上刚才我所说的用什么方法去按摩它呢，就是用这点按揉。Okay, 你可以用一个手指中指轻轻按揉，你可以用两双手都可以一样，到时候感觉怎么样呢？舒服，很舒服哦。所以白会穴也是我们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保健穴。这是什么作用呢？也是一样，就提升我们的免疫能力，然后还有头痛，对对，都有帮助，睡眠也可以，所以这是我们的白会穴，耳尖黏线跟前正中线的交接点 intercept， 就是它的两个点交接起来的交接点，这穴位就是我们要按揉的部位。 OK， 这是第二个保健穴。 OK，所以这我们自己可以，对，所以我们自己 自我保健按摩的话，就是两个手指放在你的这穴位上，然后轻轻的按揉，按，对，要得到一个气感，酸胀麻就够了。 OK， 一样按揉二十秒之后呢，再放松五到六秒，再重复。 OK， 所以不只是可以缓解头痛问题，改善睡眠，都是相当不错的一个好的穴位，会觉得整个人会松一点，对，所以这感觉很不错。好，最后另外一个穴位呢，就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大椎穴。大椎在哪里呢？ OK， 大椎就请 CK 帮，对，然后呢把下来就是在我们的第七颈椎棘突下。 OK， 然后呢掌掌也是可以从后正中线跟肩膀之间的交接点，就可以找到这个穴位大椎。大椎穴要怎样去刺激这个穴位呢？你可以用搓的那个方法，然后在左右这个部位搓，一样搓差不多十到二十次，你会觉得身体微微的怎么呢？会发热，对吗？稍稍感觉。对，所以这个是什么穴呢？这是阳脉之海，是阳气最旺盛的那个点，所以呢，刺激它。有也是一样，就是帮助我们的身体的免疫系统提升。OK， 所以你可以左右在颈部左右用手掌心搓 left right 啊，左右然后上下，差不多搓二十分钟，差不多是搓了二十次到三十次已经足够了。然后你会感觉到什么呢？身体微微的发热。对。所以这个感觉特别好。它发热就是等于等于那个血液在循环。对，在循环。Okay, 都可以缓解肩膀酸痛的问题，都会都会帮助缓解肩膀的问题。那我是不是正确的说法啊？如果我们血管阻塞的话，血液不循环的话，会导致轻微的中风？都有可能，因为对对，血液循环就是阻塞，都会造成很大的问题，心血管阻塞会造成心脏病。等等，中风、出血都是一个大问题。如果自己本身真的不会这怎么去指压、怎么去按的话，我们去那些推拿啊、那种按摩啊，会不会帮助到呢？这个推拿方面，现在的就是我介绍的就是穴位，在外面的都是用于脚底按摩，它是属于反射区的，所以效果方面就不比我们中医的穴位来得强，所以我觉得还是要靠自己啊，抓对穴位，然后用几个简单方式来去刺激你的穴位，之后呢，我们才看到效果。哇，那不错，又省钱，又可以任何时间在家里，可能在睡觉之前做是，都可以，都看你自己的时间。对，好，所以呢，我觉得还是要自己然后当自己一个好的医师。就是我就觉得一定要坚持持之以恒，效果你才会慢慢的体会，才会觉得身体越来越好。所以刚才刘医师所示范的不只是这样做就行了，你还要配饮食习惯啊，你良好的饮食习惯啊，睡眠充足啊，个人的情绪啊，还加上运动，适当的运动才会帮助到你的。Proper exercises, ample exercises, and also enough sleep, your eating habits, the diet, and also your emotions, all these are gel into one. Yes. Plus this acupressure massaging on your own, it will help you in your immune system. Yep. Okay, 最后第四部分
我就用子案保健法来跟大家来示范一下的那个搓鼻弓的手法。搓鼻弓主要是刺激我们鼻腔内的鼻粘液鼻粘膜，鼻粘膜就是刺激它的血液循环，循环的话就会造成，就会使它增加它的抵抗能力，所以预防什么呢？鼻敏感啊，感冒的问题，所以这个动作我觉得很不错，除了搓，还有按几个穴位，还有按三个穴位，迎香穴，迎香穴在鼻翼的两点中间，还有眉毛之间印堂穴，最后一个在眉头，这叫湛竹穴，这三个点我们要完成。所以这两点。对，迎香，对，印堂。印堂。然后眉头。眉头。对了就是湛竹穴这三个穴位都会加强你的整个鼻腔的一些血液循环。血液循环增强的话呢，就是提升我们的免疫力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保健法。What are you aware of? Actually, inside our nose here, there's also blood. So the blood here has to really circulate well so that we will not have some problems with our breathing and also flu. And the best thing is that for those who are really suffering from sinus like myself, this kind of massage is good. 你可以教我们怎么去弄吗？对，我就跟着你做。因为现在是非常时期，我建议大家在室内做这个搓鼻弓就好，因为在户外呢，还是要注意到那个手一定要洗干净、清洁跟弄干之后才做。所以还是要采取一些防范的措施。Yeah, so remember do it indoor, not outdoor. Correct. OK, 好，所以我再演示一下这个搓鼻弓的手法，就是用中指 ，OK, 放在鼻翼的两侧，both side, OK, 不要放在鼻孔里面啦 ，outside 在外侧， okay. 然后从 bottom 底层上下搓，搓磨它。一个摩擦的作用，上下摩擦，也不用太用力上下搓，差不多是15到20次。OK, 这搓摸的过程中呢，就是造成什么呢？气血在循环了。气血循环的作用就是增强什么呢？鼻黏膜的那个抗病能力，所以呢，它就可以什么呢？预防我们的感冒和鼻炎。所以这是很简单，效果真的不错，不妨试试看。OK, 好了，按了10到20次之后呢，我们就接下来做什么呢？按穴位，按穴位哪里呢？就是在鼻翼的两侧，也就是说在哪里？在鼻唇沟，这是沟之间，在这两点。所以呢，一样用食指点按下去，力度也不要太用力，只要感觉到酸胀就好。Are you okay? Yep. 然后呢，按揉多久呢？也是一样，15到20秒，然后停，休息5到6秒，再重复。它有点酸痛了。对，酸胀的感觉。它CK 本身都有点敏感所以它感觉就特别强烈。Okay, 然后呢，第二个穴位在你两个眉毛之间这个穴位叫什么穴？印堂穴。所以你可以用食指按揉这个穴位。印堂穴，对，印堂穴所以你感觉也是会酸胀吗？还好，也是很舒服的感觉。所以你可以用按揉，你可以用拿捏，拿捏也是拿捏很小心，记得不要用指甲然后会造成损伤那就要避免用指甲，只要用的指腹指肚就好了。OK, 按揉，可以吗？可以。OK, 最后。眉头这两侧是什么穴位呢？湛竹穴。Are you okay? Yep. 感觉应该是酸胀的感觉。酸胀，对。可是很舒服对。所以我们气血一通的话，就什么呢？营养带动到，还有呢，新陈代谢加强呢，就是不好的排出体外就可以看到它的整个效果就会缓解下来。OK, 然后放松。整个感觉就是一个吸力真的很舒服所以呢，第一我们要做什么呢？就是搓鼻，搓上，就是从你的鼻子旁侧两旁用食指放在旁边上下搓，指点在你的
印堂的尾部尾端，就是呢指点上下搓几多少次呢？15到20次。15 to 20 times。Yep。哦，记得力度不用太大哦，只是、Gently. 对。做完这20次之后呢，然后就点按你的穴位迎香穴，一样10到20秒。然后再按揉印堂穴，两个眉头之间。最后两个眉头站住，然后做一个深呼吸。哦，我觉得啊，状况是不错的。OK， 这就是我们今天所要第四部分所说的指按保健法的其中一个方面的搓鼻功。哦，就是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指按保健法。对 ，the acupuncture point。But of course, before you do all this, you know, when you come back from outside, remember to wash your hand with soap。好，洗手之后才做。那当然呢，我们如果跟朋友一起做的话，比如说打个比方说，我不懂对不对，法师啊，医师，你看，如果我是跟你帮你按的话，我要保持1米的距离，是吗？对，啊，这个是 social distancing 啊。OK。那你帮人家做，你也要洗手哦。当然，你自己做，你要洗手。OK。所以，对，刚才我们已经洗手了。对对，所以采取必要的措施。对啊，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对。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学的是什么？接下来的就是对，所以我准备了几个穴位，然后呢，不如在我们在讲的当然，我们可以想一下，为什么穴位你按穴位是这么重要呢？因为穴位就是刺激它的那个点，然后刺激之后呢，因为经络是我们的体内的联系我们的系统。对，所以当我们刺激之后呢，血就带动了，缓解，然后循环的话就舒筋活络。所以说我们比如说我们有时在我的筋这里很痛哎，就是等于那个血是在这里就是塞，对对，它的就是经络受阻，所以呢，刚才所说的不通则痛，所以感觉到有酸痛的一个表现症状，所以呢，我们经过按摩的手法刺激之后呢。就是加强它的循环经络的方法之后呢，你的不通通则不痛，所以效果就缓解了。所以我觉得穴位是一个很方便又可以看到效果的一个很好的方法来去。我看到我朋友他们是这样按这边，对，我头痛的时候，我按这边，对，就可以舒缓我的舒缓的头痛，对。哦 ，OK， 因为你要知道我们的筋啊都是连接的，对。所以就是把这个血呢给通一下，血管通一下，那个血就会。中医所说的就是舒筋活络，就是血液循环加强，营养带动，加强我们的新陈代谢，不好的毒素排出体外，就效果就明显的增加了。明白，对，明白。所以呢，这个是其中一个方法，点按揉，其他的方法都有一些是蛮简单的，大部分都听过拍。拍对对，拍的是指的手法呢，就是两个手掌呢合拢起来，对不对？这个一个虚掌，然后轻轻的再借用吸气的肘部，我都喜欢用在肘跟肘部跟手部，轻轻的拍打这个部位。OK， 这个部位为什么呢？因为对，可以那对，可以放宽一点嘛。对，这个部位呢相当不错，因为我们的筋那个有两条经络是。走过这两侧，就是经过我们的心脏，所以呢，也可以养心，可以预防心悸的一些问题。所以拍打这边内侧，这样不错。拍打过程是10到20次，哦，30都没问题，哦，然后可以从往前、内、上下都行，啊，这是我们另外一个按摩手法的拍法。OK， 所以相当不错。拍法呢，你自己可以在家里做吗？也没问题。所以轻轻的。哦，拍打，就是往内侧，就是我们的肘内侧，
这是另外一个手法，就是拍法。对的，我之前有试过拍法啊，你看看很快就会红了。对，这是对，我们要达到什么效果，就达到微微的红就够了。啊，不要达到那种欲红，那个就那个就伤害到哈、啊，所以还是对你不要打小朋友哈，我告诉你，对，这小朋友跟孕妇是不适合做这个的，对对，这样是很好，因为这个是连接心，对，所以那些心的疾病呢，就可以帮你给可能啦，给除掉了、对，所以这没问题，我觉得就是在健康的时候，我们就要采取这个保健的做法，就是预防性。啊、所以呢我觉得预防胜于治疗，所以就采取这些预防呢，就是增加你的血液循环，然后呢刚好这个经络是走我们的手那个就是我们的手那个心经的一个穴位，经过的一个部位。所以呢那红红的是什么意思？就是你拍打之后它就会产生一个有烧烧的感觉、那个、对，就是血液循环，对吗、啊、血液循环就是带动整个气血在动，对对对对对对，一动运动的话就是气的管道呢就打通，就是采取了一个这个简单的方法。所以呢刚才我们学了三个方法，点点按按揉 OK， 然后呢第二个就是拍法，拍好、拍法在我们的肘部，我觉得不错、手肘的部位来拍打它，是一个很相当不错的一个保健法。对好，所以多少次呢？每天都这么打？对，差不多把20到30次、一次就够，对，两侧都可以，两侧对，就打20次。所以拍打这个部位，我觉得是一个相当好的一个保健操。但每天打一次就够。对，一次两次都无妨，都可以，早上一次，傍晚一次都行。对，所以呢，那个是其中的一个方法。最后，我觉得我们再复习多一遍那个穴位，好不好？好。对，我们的穴位刚才讲过，三个常用保健穴，第一个是合谷穴，合谷穴在哪里呢？在手背 ，OK， 第二掌骨，掌骨在哪里呢？这是第二掌骨的中点，在桡侧的旁边 ，OK， 然后往下按揉 ，OK， 所以感觉刺激到了有气感的就停了，不要太用力啊、感觉就好。多久呢？多长时间呢？差不多10到20秒，然后呢，放松。6秒之后再对，再重复6秒之后，3到5次，对，3到5次 ，OK， 左右都可以按揉的 ，OK， 所以一样，左背，第二掌骨，中点，然后再按压这个穴位 ，OK， 然后呢，如果你在帮人做的时候，你要问他的感受，如果感受有了就停了，不要再用力下去了啊，感觉 OK 吗？很好，也在轻轻揉。之前第一次按的时候，哇，好痛，酸痛。现在就还好了，等于说的，就是说我的血液已经开始循环了。好，都有得到缓解作用，所以感觉就没有这样，鼻塞方面的感觉就对，就松了，松了很多。对，而且我整个身体是有点热腾腾的。对，所以血液循环就造成的体温会上升，就是一个正常的，所以体温上升是带动的营养循环，然后呢，不好的就是新陈代谢嘛，对，毒素就排出来，排出来，对，就是我们对 detox 是吧？就是我们的所谓的 metabolism， 就是新陈代谢吧。对 ，OK， 然后重复，好，所以你看第一次按的时候特别不舒服，过后你再按下去，感觉就比较舒服了 ，OK， 所以这是第一个穴位啊，就是主要治疗帮助头面部的一些问题，鼻敏感啊，鼻塞啦、还有头痛都不错 ，OK， 就第二个穴位在你呢？白会穴，白会穴在你的两个耳尖黏线与前正中线的交接点，这就是我们找到的穴位，然后呢可以用你的食指点按揉 ，OK， 感觉还好吧？OK， 所以轻揉按揉，所以头痛、睡眠有困难的，你都可以用这穴位来帮助缓解。按揉方法刚才所提到的力度还有它的深度，还有它的频率这是要掌握的好就是还是要做一些安全措施 OK 这就是我们的第二穴位就是白会穴 OK second acupressure point here 对自己按对自己按耳尖黏线前正中线交接点的中点
所以两手按揉都行，没问题。OK， 最后一个是什么？就是大椎穴这边呢、啊？对，这是最后一个 exercise，、这个、所以大椎穴在那里，在你的颈部的后部背部，在哪里呢？后正中线跟肩膀的连线的交接点，这个就是在地气颈椎下啊，脊柱下。所以呢，你可以用什么呢？用的掌心左右来回上下搓 ，OK， 10到20次。感觉你会觉得慢慢的温度会提升，对不对？体温。对。哦，感觉很不错。所以一样，在搓的时候也不用太用力啊、哦，轻轻的左右上下就行了。来，触摸一下你的背部，感觉、哦、烧烧的。对哦，所以这个触摸之后呢，跟搓之后呢，使到它的摩擦左右上下之后呢，血液就增加了。然后大椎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保健穴，是我们的阳脉之海的一个大穴，所以起了一个一定有帮助到提升我们的人体的免疫系统。嗯嗯，所以这三穴就是合谷、百会，还有印堂穴。哦。然后接下来最后一个，我们做一个呼吸，就是我们的搓鼻弓，哦，就是指按的啊。指按方法是怎么用？两个中食指啊，中指放在鼻翼的两侧，然后呢，上下，哦，搓的感觉就是在摩擦你的两侧，直到鼻腔内的鼻黏膜刺激到它血液循环。然后呢，就增强它的抗病能力，然后呢，就会预防我们的感冒，还有我们的鼻炎。OK， 搓了二十下后呢，学出来就是我们要按揉我们的穴位。第一个穴位在哪里呢？在鼻翼的两侧，迎香穴哦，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穴位，一样，所以点按揉，哦，注意不要用指甲，用指的那个度哦。腹部，然后按揉，一样按揉20次，之后呢，在往上两个眉毛之间有个穴位叫做印堂穴，对，很好 ，CK 做的很好，然后上下20，最后一个穴位在两个眉头。上面这穴位是我们的站主啊，站主穴。对了。所以呢，这个整个过程呢，啊，就是哇，真的很松。对，所以整个过程就是保护鼻子，鼻子是我们最主要的管道，防止疾病的进入，病毒进入。所以呢，鼻。加强的功能就是可以抵抗疾病的啊传入我们的体内，所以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保健法。所以大家每天就这样做，对，每天这样做没问题，早上一次，晚上睡觉前都可以，没问题。那当然，你在我们的这个在线的课室啊，在直播，你可以看得到学得到一点点啦。那如果当然，我们要在我们的疫情。过后呢，我们当然所有的人协的课程也是恢复正常，你也可以到民族俱乐部去学习的。那我们要怎么去找你呢？嗯，你是在哪里授课呢？我在通常我会在东部，东部对 ，Pass、就是 Pasiris Elias 那一带，还有 Bishan， 还有在 Coven Serangoon。Serangoon North CC，都有授课，对，所以在授课方面都有差不多接近7年的教学经验，所以那你本身有没有一个诊所还是？没有，我本身没有，我在当一名义务医师，义务医师，对、哦、所以呢在大众医院，所以服务了差不多整10年了，所以还是一样，临床还是很重要，就是学以致用，所以学了。然后用，然后可以帮助别人。对对，所以呢，是一个很好、很健康、很所谓的自然疗法吧，我所说的。所以呢，很多很多时候你都有听说过，健康由你开始。对，
所以就是这个说法。那今天我们所医师所示范的这些穴位啊、指压啊，如果你觉得哎呀，我忘了刚才是什么，也记不了，没关系，你可以同样的到这个沈巴汪民众俱乐部的 Facebook page。去看重播也是可以的。那我们在线下线之后呢，这个影片呢也是会重放在这个 Facebook page 里，你也是可以去观看的。那当然我们这次的疫情的关系呢，人民协会呢当然也不要再为了这个疫情的关系停止让你学习，你可以在线上呢跟所有的导师学习，无论是烹饪啦、中医啊，或者是运动啊等等，你都可以学习的，而且是在不同的民众俱乐部的 Facebook page 都可以看得到的。Today we learn about TCM. The next moment we learn about exercising, aerobics, or even folk dance. So there are a lot of courses that's going online at this moment, all right? And then when the pandemic is over, classes will be back to normal to various community clubs. So you can actually go down to register and take up the courses. So this is actually the best time for you to go and think of like, hey, I like this course. So next time you can actually join in, because the more you learn, the more you can actually help people and even help yourself, like today's lesson. So today we are very thankful to our Liew 医师 for sharing with us these tips on how to do some simple acupressure at home, or even you can do it for your husband, your wife. But do remember, ladies who are pregnant or little children are not advisable to carry out acupuncture practices at home. So do it at home, do it indoor, not outdoor. Yeah? And remember to wash your hands with soap, take care of your own personal hygiene is actually the top-notch priority at this moment. So if you want to watch back what our Liew 医师 has taught us on some of the different acupressure points, you can actually log on to Sembawang Community Club Facebook page to watch the retelecast or the repeat telecast again.So with this, my name is CK. Thank you, Liew 医师. 谢谢 Liew 医师 今天跟我们分享这个，我会加油，我每天都会做，因为他跟我做了这个，教我这个鼻子的那个指按的保健法呢，我觉得哇，我立刻我这边的那个痰呢已经不见了，所以是很舒服的，因为不会有头疼啦，也不会有咳嗽啊，也不会有那个鼻子的问题。好，谢谢大家。那在这里我们下线之前Liew 医师，你有什么贴士可以告诉我们观看的所有的乐龄朋友们吗？我就是在这个疫情当中，我们要怎么去照顾，还要照顾好自己的健康啦，然后一起度过这个困难时期的这个疫情，然后我还是重点预防胜于治疗，还有从你开始。 对，还有从你开始，就是直到你的家人全部都安全。那当然记得要注意个人卫生，也希望你呢跟你家里的小朋友，所有的小朋友你看到的都跟他们灌输这个卫生问题，一定要照顾好自己的卫生哦。祝大家快乐，也不要走开，我们待会呢还有更多的这个online 课程，就是直播的课程呢，让你去学习新的东西。那就要看看哪一个民众俱乐部了四点钟我们也有另外一个，你也可以参与陈碧凤，对了，是陈碧凤，还有导师呢将跟你谈谈怎么去织毛衣啊。The next session will be at 4 PM, and this one Chen Pifeng will together with the trainer will teach you about this crochet and knitting. If you are interested, you can log on to Topayo Central Community Club Facebook page.那如果你想看看怎么去织毛衣啊，那你要学学怎么织毛衣啊，待会四点钟你可以到大巴窑中，就是 Topayo Central 的 Facebook page 去观看现场直播。 Thank you, bye bye. 谢谢。